好，各位弟兄姐妹，平安。我们看那个今天带给大家的歌叫《一无所有》。我们先看我们的歌名，它非常《一无所有》，它对你们来讲，对我们每个人来讲，它非常沉重。我们都不希望一无所有，但是我们总有时候会觉得一无所有。在什么时候？我们现在年轻人嘛，有时候谈恋爱啊，有时候我失恋了，被甩了啊，我觉得我没有他，我什么都没有。没有这样的举手，才怪，一定有，对不对？所以，我们身为基督徒，我们是神的儿女，我们其实，在我们叫我们出社会里，也会有那种状况，比如说，像我已经有家庭了，难免我会有那个责任。那我会觉得说，有时候我小孩生病啊，或是我哪个地方家的某一个事情做不好，我会觉得说我好像没有那个能力，好像也不是义务，是那种感觉，就是说我好像一无所有，什么能力都没有。但是上帝一直用透过这首歌来跟我说，其实这首歌不是我的创作，可是当我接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我觉得这首歌真的很难，对我来讲真的很难。可是唱着唱着，你上帝很奇妙，在把你带到你的生活里面，然后让你去了解这首歌。然后我要说的是，当我们在觉得一无所有的时候，我们要想一想，我们是基督徒，我们没有一无所有。我们所有的一切都在我们的上帝添加那里，所以我们要要求，我们是要求我们属灵的财富，而不是在这个世界上。阿门。好，这首歌《一无所有》。生命中有你的火是我，没有人能了解我，感谢主。当我举起刀。